新聚焦101经营权，不甩民意，不鸟政府。彰化地检署昨天提讯顶新三董魏应充时，他竟被媒体拍到裤裆湿了，疑似是尿失禁，还有网友怀疑内情不单纯。不过顶新发出声明解释，魏应充没有受到惊吓，他是因为双手上铐行动不便，洗手时不慎泼湿裤子，大家不要做过多联想。就在检调侦办魏家黑心油案的同时，不仅台湾民众发起一波接一波的灭饼行动，财政部今天将率领101的光谷和魏家开战，要求魏家在12月前自动退出台北101。不过拥有台湾地标的101代表着魏家兄弟插旗台湾光宗耀祖，再加上101的土地每平要价502万，是全台地王，资产价值可观，还有陆客来台一定要到101，这些有形无形的资产，魏家兄弟应该不会轻言交出101。简新二董魏应交昨天透过幕僚表示，台北101是民营企业，他担任副董事长兼总经理期间，经营绩效有目共睹，不过还是尊重董事会决定，没有任何预设立场。东新闻101大战还有的瞧，报道。